你爱美女我不配，你说我的形象跟你一直不对位，头发有点飘散，身材没有她好，没关系啊，我们下一位。我喜欢的四个女孩子，一个惊艳了时光，一个温柔了岁月，一个璀璨了星河，一个照亮了夜空。四个女孩子，四个故事，皆为信仰。